最新研究或许终于解开了先有鸡还是先有蛋的谜题。人类最早的问题，常有人打趣说是：“嗨，我是亚当，你叫什么名字？”而被认为紧随其后的第二个问题就是，到底是先有鸡还是先有蛋？第一个问题恐怕永远也没有统一答案，但第二个问题，科学家们可能真的找到了突破口，一项全新的研究，没错，真的，或许用科学方法给这道鸡蛋难题画上了句号。关于家鸡，学名 Gallus domesticus， 早期的历史人们其实知之甚少。比如它是什么时候，在什么样的环境下被引入新的文化圈，我们都不太清楚。为了研究它在欧亚大陆和西北非的传播轨迹，研究团队对23块被认为属于早期家鸡的骨骼进行了放射性碳定年检测。这项研究发表在 Antiquity 和美国国家科学院院刊 PNAS 上，由慕尼黑路德维希马克西米利安大学的约里斯彼得斯教授领衔。研究的目的是想验证或推翻一个流行的观点，也就是野生鸡大约在1万年前于中国、印度或东南亚被驯化的说法。人们普遍认为家鸡在7000多年前就已经传入欧洲。这个说法之所以被轻易接受，是因为如今家鸡几乎无处不在，各种文化都吃它的肉和蛋，可以说它是地球上被驯化的最彻底的动物。也正因为如此，这支分布在世界各地的研究团队才能从89个国家的600多个遗址中收集到大量鸡的遗迹，不只是骨头，还包括埋葬地点的记录和历史文献资料。不过，当他们用碳14检测这些鸡骨时，结果彻底颠覆了之前关于鸡的驯化时间的估计。研究人员发现，在他们检测的23块鸡骨中，只有5块和他们原本被认为的地层年代相符。结果显示，剩下的18块鸡骨头的年代都比原本的记载更近，而且不是一般的近。比如一些在希腊发现，原以为可以追溯到公元前1250到1100年的鸡骨头，竟然被检测出是1954年之后的。这个结果让研究人员立刻警觉起来，他们于是用现代鸡骨作为对照，重新校正了那些所谓青铜时代化石的年代。最终，放射性碳定年的结果表明，人类和家鸡之间的最早确凿关系证据来自2处青铜时代的人类墓葬，一处在中国的大司空村，公元前1320到1046年，另一处在泰国的班农瓦，约公元前800年。在这些墓葬里，考古学家发现了与人类遗骸并排埋葬的完整鸡骨架，你根本不用拿计算器来算，这比人们之前普遍认为的1万年前中国就有最早的家鸡要晚了将近7000年。那欧洲和非洲的情况又如何呢？研究团队说，放射性碳定年同样帮助确定了西欧和西北非已知最早的23处家鸡遗迹的年代。结果显示，家鸡大约在2800年前才传入欧洲，而传到欧洲北部那些更寒冷的地区又花了差不多1000年。研究还发现，大约在公元前8世纪，意大利就已经出现了家鸡，而在西班牙东部外海的巴利阿里群岛，也在公元前8至6世纪之间出现了家鸡。科学家认为，他们是通过早期希腊人、伊特鲁里亚人和腓尼基人的地中海海上贸易路线被带过去的。再往内陆走，捷克出土的一具鸡骨架和保加利亚的相关数据表明，家鸡大约在公元前6到5世纪间传入这里。同一时期，法国和英国南部也开始出现家鸡的踪迹。不过，看起来鸡真的不太耐冷，它们花了将近1000年的时间，才慢悠悠地传到更寒冷的地方。一直到公元800年左右，苏格兰、爱尔兰、斯堪的纳维亚和冰岛才终于迎来第一批鸡。研究显示，家鸡大约在公元前9至公元前6世纪之间传入了非洲之角，也就是东非的索马里半岛，但扩散速度非常慢，直到公元前1世纪，甚至可能要等到公元500年左右的中世纪时期才传到非洲西北部。罗马帝国的扩张大大推动了鸡和鸡蛋作为食物的普及。在中国和东南亚，家鸡的驯化与水稻种植直接相关，稻米收成后可以作为鸡饲料。而在全球范围内，把鸡肉和鸡蛋变成人人餐桌上的早餐之王和晚餐佳肴的功劳，则要归于罗马人。说到这里，又回到了那个老掉牙的问题，到底是先有鸡还是先有蛋？如果我们把问题换成先上餐桌的是谁，那答案就是蛋赢了。研究显示，鸡在最初更多是被用于祭祀等仪式用途，而不是直接吃肉。相比之下，人类很早就发现动物们吃蛋毫不费力，于是也跟着学，开始吃野鸡、鸭子、鹅、鸵鸟、鹌鹑等各种鸟类的蛋。这是从考古学来看的说法，但
像这种无限循环的问题，就不能只从某个方面来说。从进化论的角度来说，答案其实很明确，先有蛋。原因是地球上在鸡出现之前早就有蛋了，比如鱼类、爬行动物、恐龙这些动物，在几亿年前就已经通过产卵来繁殖。鸡不过是红原鸡驯化后的一个亚种，而它们的祖先本来就是会下蛋的动物。换句话说，蛋这种繁殖方式远远早于鸡这种物种的诞生。鸡是后来在进化过程中，通过基因突变和人工驯化，从野生鸟类一步步演化出来的。不过，如果问题具体到第一只鸡的蛋时，情况又不一样。科学家发现，形成鸡蛋壳的关键蛋白质 ovocladin-17 只存在于鸡体内，也就是说，只有鸡才能下出严格意义上的鸡蛋。这就意味着，最早那只鸡可能是由一只几乎是鸡，但还不完全是鸡的鸟类下的蛋孵出来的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把问题问成第一只鸡从哪来的，那就是先有蛋，那枚蛋里孵出第一只鸡；如果你把问题问成第一枚真正意义上的鸡蛋从哪来的，那就是先有鸡，因为要有鸡体内的蛋白质才能生成鸡蛋。从哲学角度看，这是个循环问题。哲学家往往喜欢把先有鸡还是先有蛋作为因果循环的经典例子。如果鸡生蛋，蛋孵鸡，那岂不是无解的循环？但进化论提供了一个打破循环的答案。物种是在连续演化中逐渐变化的，没有一个绝对的起点。所以哲学上的答案可能是，既不是先有鸡，也不是先有蛋，而是生命在进化中不断变化，最终有了鸡和蛋。最后的结论是，从进化论看，先有蛋；从遗传学看，先有鸡；从饮食史看，先有蛋；从哲学上看，鸡和蛋是个循环，没有绝对的先后。所以答案取决于你问的到底是哪种鸡和哪种蛋。大家现在知晓如何回答这个问题了吧？至于亚当当年那个你叫什么名字的问题，那就得等下一项研究来解答了。